一开始是很多游客要求说，哎，我可不可以进到隧道窑去看？因为虽然停火了10几天，里面还是有点余温，而且在过年那个比较寒冷的天气当中，他们会想说，哎，到窑里面走走。他们也想走这条火路，就对。对。是想体验一种淬炼吧。千百度高温的隧道窑走一遭。采访这一天，过年前的赶工期，我们无缘来趟火路之旅，倒也见识了土转化成坚固砖瓦的试炼旅程。它这个已经都烧好了。哦，自己已经烧好了。对。不像黄金一样的透亮这样的，这样砖的强度会最好。高温窑烧，然后冷却，一块块红砖在冷热交替中成就。易荣昌说，自己的人生遭遇也像红砖，接手砖厂时负债2000万，曾被冷嘲热讽，结合观光理念，才成了院里的砖厂指标。随着这个时间过程当中，很多同事大家一起克服了，然后做到一些提升转型逐渐对这个产业有一些使命感。酒红色的砖墙是好多人关于家记忆的眷恋，所以易荣昌独创1/8尺寸的砖，改自己的家，让游客重拾赤子之心。还有迷你砖，可以堆砌出各国名胜古迹，让学生投入砖窑文化，刺激产业延续的活力。这也是洋雕，然后这是银雕。易荣昌说自己有一批烽火砖部队，这些红砖会带着他的心意，坚固的守护人们。今年他还要成立砖雕艺术学院和国际接轨。所以你希望让大家来到这里，不只是了解砖的制作过程嘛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些愿景。南北跟目标，黑马给将来的目标是什么？寒冬这个规划。寒冬这个规划还在规划中。那令人思念的温润质地，透过有心人在红砖的故乡，砌出文化价值的新天地。南北嘅目標係乜嘅？行動啲的規劃。南北嘅目標係乜嘅？行動啲嘅規劃。